韩冰来，这个我们丢出一下这个王宏威，王宏威哦，巧心等等，他们真的很厉害，很会搜。我跟你讲啦，做过的事情都会有证据啊。王宏威告诉大家，雪球越滚越大哦。当年警政署长哈、总统府秘书长等等，为什么这些人都跟通缉犯在一起，成为座上嘉宾？哎，还有苏家全呢，我的妈呀！好、哦，这个来看一下哈、禁邀参叙啊，这场参叙是109年8月5日。然后在高档的有没有信义区松平路啊？贵宾什么哈？总统府秘书长苏家全，然后你看到诈骗集团有没有？曾国伟、张淑芬这两个人情侣档嘛？刚刚关系图跟你说了，注意哦，警政署长、总统府秘书长办公室主任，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啊？再讲一遍，好，王宏威又丢出一个最新的消息，禁邀参叙啊，诈骗集团有没有？警政署长都是座上宾啊，总统府秘书长苏家全座上宾啊，总统府秘书长办公室主任座上宾啊，看到没有？还有什么民事的这个董事长啦，还有这个绿色和平的这个董事长啊，等等等啊。好，我们再回到刚刚那边，所以韩冰你怎么看赖清德的选情？我觉得宏威今天爆这个料，苏家全也就算了。警政署长，对呀、那个是通缉犯，是的。然后你跟他在一起吃饭，是的。这个很难堪嘛？我讲实在话，真的很难堪。就我讲一个比较那个一点，就好像帅将军去跟一个匪谍吃饭一样，诱惑他，可能啊，可能是诱饵。然后那天可能陈家金布局失败，被他逃脱了。对，真的我不晓得，这很丢人啊，真的很丢人啊。那当然陈家钧现在已经离职了，可是问题是你看这几天而已哦，虽然蓝绿都有，他们也找出了蒋万安，找出了这个张善政，可是很明显的不太一样在哪里。张善政跟蒋万安都是那种看起来是选举的时候就是比个赞啊或者怎样那种拍照，可是他跟民进党的这一伙人几乎全部都是参叙，要不然就是大家摆好 pose 在那边照相，那是完全不一样的哦。对，而且如果大家刚刚有注意到那个照片的话，哎，曾耀峰在里头地位很高哦。来，我们把照片放在中间，对，我把照片放中间给大家看啊。那叫主宾，是啊，是不是？我就说嘛，右手边啊，你看，连台南市副市长待在后面只有罚站的份哦，对啊，他坐前面哦，坐着跟黄伟哲坐在一起啊，他只是个民间人士而已。所以这代表什么？他的地位非常的重要。那黄伟哲，你不要跟我讲说你根本不知道他是谁，你。如果你都不知道这个人是谁，这个人会安排坐在这个位置，你不觉得很怪吗？而且不止一次哦，你看好几次他都站在非常重要的一个位置，所以这个人显然跟纸风车剧团、跟双清基金会、跟整个民进党他们之间的渊源非常深。那赖清德真的完全不认识这个人吗？赖清德到现在沉默意味着什么？哎，他党主席耶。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他不敢回答这个问题。他不敢回答。我们大家去想想看，赖清德那他好歹去射手下陈欧珀，人家还希望主席能原谅我啊。第一时间，他只在乎主席的看法，拜托你原谅我。我跟你讲，赖清德要不要原谅他？他们私底下一定热线不断，但是台面上他绝对不能讲。你看蔡英文也就算，蔡英文现在是总统，他已经不是党主席了，所以无所谓。是的。赖清德是党主席哦，那刚刚我刚刚看到有一些年轻人说啊，他也不一定知道，跟他不见得有关啊。我请这些年轻人注意一件事啊，赖清德刚接党主席的时候，他做的第一件事什么事？立刻冲到台南去，然后叫黄伟哲跟其他这些人站起来向大家鞠躬，有没有注意到？为什么？就是因为正副议长贿选弊案啊，因为88枪啊。那如果都不干那事，哎，赖清德当时也是说他都不知情啊，都不知道啊，那他干嘛这么急着跑下去？很简单嘛，他是党主席，就跟他有关嘛。同样的，今天你党内出了这么大的事情，一个立法委员可能跟诈骗集团勾结，然后你们党内一大堆的重要公职人员全部跟这个诈骗集团有联系。我要再次强调哈，不是政商勾结，是这个不是商啊。这是诈骗集团，是这是个诈骗集团、啊，政骗勾结，政骗勾结。没有，其实我觉得正确解读应该是骗骗勾结，因为两个诈骗集团的结盟。那所以你们都不需要出来，至少要跟民众交代一下，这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吧？为什么这个诈骗集团跟你们这么多人都有往来？我真的觉得这个比民进党跟黑在一起更可怕。是啊，那。说真的，我都不知道现在到底他的诈骗集团还是这些所谓的诈骗集团，其实是你民进党白手套。
看起来是这样子啊，不然他为什么要建我随便一个大楼建你当竞选总部、啊、我有台车随便给你去开、啊、然后呢我要投资还找你女儿一起来投资、啊、大家交情好成这个样子，韩冰都没有这种后康，对啊，我都找不到，奇怪，都没人抱我一下，我觉得很奇怪我现在欠台车，有没有人要赞助一下所以 我觉得这一种讲出来一般人不会信的啦，所以 我觉得赖清德现在为什么要躲，他现在在等这个风波过去，因为他知道他没有办法解释，他很难解释，没有过去，现在不断的向上延烧啊，你看烧出这么多人，是啊，我随便讲一个，像郑文灿他说他根本就不认识那个人，他只是跑脱啊，哎，你当时是什么桃园市长哦，你是桃园市长哦，桃园市长是 我一直觉得郑文灿把桃园市长做超卑微的，黑道在俱乐部里头，嘿，阿灿来一下，他就跑来了，然后诈骗集团说，哎，阿灿有没有空来一下，哎，站个台吧，他就来站台了，他到底是你到底是干市长还是干应招啦、啊？应酬好咖啊，这样话题下得来啊？会不会太离谱？而且请注意哦，郑文灿常跑的根本不是他的桃园哦，他常到处跑，觉得他到底在干嘛？嗯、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个不是你随便用一句你根本不认识他就可以解释的心啊。而且赖清德的谎哦，越讲越大洞，因为他讲了很多东西，让人家根本没办法相信。比如说郭在兴，他到现在一口咬定他不认识他。郭在清是什么人？郭在清是民进党台南的市议员、欸、是重要的党部的干部、欸、然后你是民进党的台南市长，你告诉我你不认识他？赖清德，你要不要去检查一下脑袋，你的记忆力是不是有问题？你怎么可能？你可以跟我说他在做什么事情我不知道，大家只是同志而已，你 这样子我勉强还可以听得下去，你告诉我你根本不认识他，谁信啊？我讲的比较那个一点，中天很多人我叫不出名字，但我大概全部都认识，因为我来了这么久了，就是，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这样的，你不能够用这么离谱的谎言去想要把所有东西推掉。可是现在已经爆出来这么多人，民进党一大挂人全部都跟这个诈骗集团有关，然后党主席到现在一声不吭，我觉得其实你可以一声不吭，你就继续一声不吭吧。因为其实他越是一声不吭，我越认为他心里有鬼。韩冰这个事情哦，我觉得会烧，因为他跟什么林炳书啊，跟那种什么思德啊，有小三不太一样。是全台湾多少受害人啊，对不对啊、哦？哎，有些是怎么样？有些是看到很多跟政治人物的照片，你们相信这个人；有一些是看到金管会啊，对，金管会指导，金管会指导诈骗集团呢、欸，韩冰。其实我跟你讲，金管会这个东西要去查，为什么？因为这家 IMB 他当初就是走在一个法律灰色地带。嗯，他做这个事业就非常奇怪，然后金管会早就知道 IMB 的存在，民党也一堆大咖全部都知道 IMB 的存在，然后没有半个人去查。金管会不是就做金融监理吗？是啊，所以他应该要去查他了，可他完全不去查。那最近坊间有一些爆料说金管会是故意不查他的，本来应该要通过相关的一些法令的，金管会就放掉了，没有过。但是很多人看到哇，金管会认证的，哎，参加 FinTech 啊，是啊，就相信啊。其实 我非常直接也不客气的讲一句，其实在这件案子上金管会就是共犯。对，因为你是负责监理他的人，你没有督导好他，然后你还让他拿着你名号到外面骗人，抱歉，你就是共犯。嗯，这没什么好讲。所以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如果赖清德的选择是什么话都不吭，准备闷着头当个缩头乌龟就只要混过去的话，很好，你就混吧。接下来我跟你讲，因为这只是冰山一角，还有一大堆人的照片还没露出来，因为你看这个曾耀峰非常喜欢跟人家拍照。 对，我看他不知道拍了多少人的照片、哎、跟林敏书有点像哦，八七像哦。 这其实是诈骗集团特色。对，其实我们以前去看那些卖药的诈骗的、啊、每一个那个办公室里头全部都跟大头人拍照，但是程度不一样嘛。人家林敏书是跑单帮的，哎，这个是开玩笑，全台湾这么多受害人，而且这个不是单纯只是照个相而已，他跟你们聚会不知道多少次、嗯、哼，而且很明显的中间有两个关键的，一个就是双清，另外一个就是紫风车，而且他只提供办公室跟车给陈欧珀而已吗？你相信吗？而且他会只有跟陈欧珀这么好吗？嗯，他跟双清熟到这种程度，他跟紫风车熟到这种程度，他可以从南到北到处吃饭，跟民进党这些政要每一个几乎都照过相，这个人会只单纯提供给陈欧珀吗？我都想问，民进党敢办他吗？我是认为很难办、嗯、他们现在就希望这把火赶快平息下来、嗯、那我也必须讲，在选前我不认为会有多大的进展、嗯、这个大概只有等到政党轮替之后才有真正有可能把根刨出来。